大爷啊，咱没有锅了怎么弄啊？就在大锅。大爷，你还有专用的锅？可以做小鲤鱼的锅，不都是用竹板油吗？锅的味炒的香。大爷还是你疼我。别人我这里给你吃锅的油吧。大爷，来，你早上几点来出差？我都5点来钟就来。你晚了这单位吃饭。我是你今天第一个顾客吧？第一个顾客，放上点花椒，这还是常规操作，有什么料放什么料。放上点姜末，这姜末。大爷，这个油都倒沫子了。不，放上点葱花。大鲤鱼下锅。大爷，这是用油煎的吗？哎呦，有煎呢，我在炖。大爷，你赶个几天能挣多少钱啊？挣3来块钱，那这位呢都挣2来块钱每日。大爷以前做金枪鱼的时候赚钱是吧？咱没做过金枪鱼，老子你们看卫星，可别提过。就还真有卫星。哦，做金枪鱼那个大爷家是哪里的？家是东北的，早回东北了。在山东待不下去了。他能待下去了。老子了，哎，你多高？我1.6米3高半底，老子的。 3高半铝是什么？大爷？让你长个的，老子的。盐、鸡精、味精。哦，就是大料呗。吃完就长高啊，简称3高半铝啊。哎，啊，行，大爷你给我放吧。清晨的第一锅鲜鱼汤，大爷就给我们做好了。我今天是大爷的第一个客户呀。这还没明天，你来着？大爷，咱这会做个金枪鱼头，卫星也看不着呀，天都不亮。不管也不行，你带黑天这个卫星看最好了。天黑也能看见吗？天黑能看到。哦，围住天黑看的。老子的，你爬那吃去吧。大爷，你爬那吃吧。你爬吧，老子的。大爷，你爬吧。我不爬，你爬吧。哦，我吃去吧。好，大爷。